嗨，大家好，我是 Bruce PK， 欢迎来到我的 channel。我刚刚拍完了一个 video， 我觉得这个 video 是非常值得你们去看的啦。之后我 post 过后，你们一定要去看，因为呢，这个 property 是非常靠近市中心的。你看没有？我身后就可以看到这 TRX 是非常大个的，所以是代表了这个是非常靠近这 TRX。然后呢，在看到旁边后面的话，还可以看到 PNB 18，哇，一个 view 可以看到 PNB 18。看了 TRX， 你看落在远处的话，可以看买这个 KLCC 的这个 tower 的，对 ，location wise 是非常的好的。如果你们想投资还是买自己住的话呢，你们要留意我，关注我的 video 啊，因为呢，它不单只是地点好，而且它的价钱是非常的好的，通常一般人来讲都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啊，它 location 好到怎样，你只要搭一个 MRT station 就可以到这个 TRX， 就是我们的市中心啦。如果你驾车的话，可能十分钟啦，哦，再加上如果去 Sunway Velocity Mall 的话啊。可能一个五分钟就能到了。你们知道上面的 City Mall 吗？哦，对对对 ，By the way， 它这个是 Freehold 的。哦，对，然后旁边那个就是松爱伯西这个 Highway 啦。所以如果你们想知道更多的话呢，守住我这 video。好的，这就是一分钟，记得 like 跟 share 我的 video。我们明天见。